肖战新剧预约火热启动，新形象惊艳绝伦，堪称分神之作。那神仙级别的男配角更是让我心醉不已，爱了爱了。原是英国青天剑之子智奴一夜间遭逢血仇，背负深重，历经十年潜心修炼与智慧积累，智奴化身为藏海肖战士重返京城，凭借精湛营造之术与高超纵横之志，他成功洗清了冤屈。这故事真给力，满满的复仇与权谋气息，绝对是全新原创剧本。郑晓龙导演加上古装界的颜值担当肖战，这组合简直火到不行，爆款预定。肖战此次演绎罕见的以书生形象亮相，比先前的古装戏更加抢眼，俊朗之姿实属难得，若此等风采被埋没实乃遗憾。幸而即便历经227风波的洗礼，肖战仍坚韧地走出困境，他不仅外貌出众，台词表现也颇为出色，堪称一位杰出的演员。藏海船海报设计独具匠心，男主头顶盘旋数条霸气侧漏的龙形图案，或暗喻着暗流涌动的权势斗争。尽管男主看似势单力薄，却凭借过人智谋与深沉策略，终将真相大白于天下，沉冤得雪。此节奏颇似昔日胡歌主演的《琅琊榜之封印》，更有资深导演郑晓龙之加持，故此项目自筹备之初便承载了极高的期待值。此外，我们新添了一位魅力非凡的男配角，他的神秘感让人期待不已。钟汉良可谓是影视界的瑰宝，他独树一帜，将古装、清装、军装、民国装和现代装的经典角色诠释得淋漓尽致，堪称无人能及的全能演员。尽管钟汉良常被视作偶像剧的代表，但他能将每一部偶像剧都演绎成经典之作，实属不易。这充分证明了他在这个领域的出色实力与卓越表现，同时也表明他的观众缘已经达到了巅峰状态。虽然钟汉良依旧魅力不减，但鉴于其目前的年纪，长期局限于偶像剧领域似乎并不适宜，他早已具备饰演女主角父亲的资历。钟汉良资源丰富，转型潜力巨大，若他选择挑战符合自身年龄的角色，定能大放异彩，收获观众一致好评。说到钟汉良，他的古装形象真可谓惊艳四座，其中顾惜朝更是成为天涯四美中备受瞩目的焦点。除此之外，他在《来不及说我爱你》中的表现也同样令人称赞，此次男主选定肖战真是明智之举，不然如何能够驾驭得住这位超凡脱俗的男配角。钟汉良与肖战联手演绎父子档，两位古装界的男神同框，为观众带来了一场视觉盛宴。尽管钟汉良可能只是短暂亮相，戏份并不繁重，但得知他已踏入片场，仍让人心潮澎湃，倍感期待。藏海传虽拍摄未完，预约人数已超50万，郑晓龙导演佳作频出，经指导男主复仇大剧，期待其再创辉煌，拭目以待。藏海传预约火热上线，钟汉良携手肖战两大颜值担当，魅力爆表，令人心动不已。